现在我要飘飘逸，飘到大雷下雨，再来个转运，只要你能开心，就算飘到脱缸我也愿意。一向敢说敢言、作风大胆的马来西亚创作歌手黄明志，早前自制哭诉影片，假装自己上了中国好声音，影片剪接的几乎没什么破绽，被不少网友拍手叫好。最近黄明志又推出了新歌 AV 女郎，而且 MV 还真的有多位当红的 AV 女优现身，尺度超大，才刚放上网三天就突破300,000点击率。亲爱的 AV 女郎，原来黄明志为了配合歌词，加入超多迷片的画面，不但有苍井空、吉泽明步，就连暗黑志玲、波多野结衣和冲田杏里等，通通都有参与演出。MV 内容描述小男孩长大成男人后，感谢 AV 女优让自己成长，还变得更勇敢。有网友大赞这首歌其实很温暖，是青春期的必备良药。 YES 娱乐新闻中心台北报道。